凤凰每周新闻由选择 Stay Farm， 让您稳健一生。中国东方航空全新起航，静候您到来。劳力士华人独家代理李新华翡翠金城，纽约人寿传家之宝，华明胜律师事务所联合赞助播出。日防卫相表示，美国为日本最亲密盟友。温哥华中领馆举行新春招待会，期盼中加改善关系。各位好，欢迎收看今天1月14号的凤凰每周新闻。让我们先来关注，日本防卫大臣河野太郎14号是在华盛顿参加美国智库的研讨会，并在会上就表示美日同盟空前牢固。河野太郎在会中强调，美日防卫合作是互利互惠的，并非日本单方面受惠。美日互为重要且亲密的盟友。日本允许美国驻扎航空母舰和攻击舰等大型武器和装备在横须贺港，为美国提供了在亚太地区的战略地理优势。We cannot stress enough the importance of forward deployment capabilities of the United States in Japan. U.S. and Japan are working pair for Indo-Pacific.It's not like United States forces in Japan just there to protect Japan. It is a linchpin for the stability and peace in the Indo-Pacific region. 河野太郎指出，日本和美国需要最大程度上的运用外交手段，促使中国加入军控谈判。We need to continue our diplomatic efforts, even with Russia, to get China engaged in a framework towards armed reduction of new strategic weapons alongside United States and Russia. 凤凰卫视魏畅、陈一秋，华盛顿报道。湾区奥克兰市第29届华埠鼠年农历新年百街会火热登场，改善治安环境成为很多居民的新春愿望。白街会在奥克兰华埠复兴中心韦伯斯特街到弗兰克林街，横跨八街和九街之间举行。晴朗的好天气让今年的人潮更盛，市长薛利比到场恭祝市民新春。去年访华行程令他至今念念不忘。To represent this city in China and to make stronger all of our relationships with cities across China. So thank you and let's have a great year of the rat.奥克兰一直位居全美治安最差城市前十位。近期，华裔工程师曾硕在星巴克中被抢电脑，最终惨死身亡，让很多人唏嘘。大家在谈到新春愿望时，都期待治安的改善。加强啊，呢屋邻嘅治安啊，呢方面啊，尤其是打砸抢嗰啲啊，注意。尤其是咧就家庭咧，连着过年嘅时候要注意，大家都要保持。和平咁嘅心态，一家身体健康，然后快快乐乐的小朋友们，健康成长。当然希望我们的治安越来越好，然后大家都开开心心的出门，平平安安的回家。中心舞台上有舞龙舞狮、民族舞蹈、太极功夫、儿童表演等等，吸引了不少观众。现场80多个摊位人潮涌动，喜气洋洋，各种吉祥老鼠、米老鼠挂件最招人眼球。文竹、剑兰、发财树、金桔、水仙、迎春花等春节应景花卉也受到居民的青睐。凤凰卫视刘海平、奥克兰报道。由侨路基金会和旧金山市立图书馆联合主办，包括汉服、汉字在内的汉文化新春雅集，12号是在旧金山举行。全程4小时的活动包括了写汉字、着汉服和感受汉文化三大部分，吸引了湾区各地的数百位民众参与。汉字它才能够，它承载着中国文化的主要部分，所以呢，学习汉字很重要。而中国人又在写这个汉字的时候，他把它变成了一个艺术。那么美国人很多人都知道，都听说过书法，所以他会去对这个感兴趣，会去想要了解。
有很久没再用毛笔的华裔学生很高兴有机会再度挥毫。我真的很开心啊，因为很久没做的，很久没写的，所以就给我一个机会再一次写下来啊。汉服巡游、汉服走秀、汉服穿着体验、不同朝代的服装特色、民族乐器演奏、歌舞表演、京剧和昆曲选段，不仅华裔热心参与，也吸引了主流社会民众。I love Chinese culture. You know, there are colors and, you know, it's the beauty. It shows really, you know, how China has a different and distinct culture. And they integrate really well here in US. So it's beautiful and I'm happy to be part of it.凤凰卫视刘海平旧金山报道。中国驻温哥华总领事馆周末举行盛大的新春招待会，中国驻温哥华总领事和出席的加拿大政要都表示，希望因孟晚舟事件受到影响的两国关系在新年能够回到正轨。中国驻温哥华总领事童晓玲在新春招待会上致辞，希望中加关系在新的一年中能够回到正常的轨道，并敦促加拿大政府尽快处理好目前两国关系陷入僵局的症结，华为首席财务官孟晚舟被加拿大拘捕的事件。我们多次讲过呢，中加关系呢，今天的这种困难局面不是中方造成的，责任不在中方，所以我们希望呢，加方能够纠正他们的错误，能够使孟晚舟女士得以尽早的平安的回到中国。出席招待会的加拿大新民主党国会议员戴维斯本身是律师出身，他表示对孟晚舟被捕事件虽然有不同的法律解读，但是在司法程序中，该案应该考虑到特殊的国际政治背景，才能做出公正的判断。You know, I thought from the beginning that this case was tainted by the political.Interests of the United States and Donald Trump. I think that's clear from the Mr. Trump's own words. So it's unfortunate that that has tainted this, and I'm just hoping that there's a quick resolution that comes to a fair and proper and correct resolution of this issue, and then we can get back to what I think the people of both of our countries really want, which is building both strong countries for the people.有参加招待会的青年代表希望新的一年能给两国带来繁荣和希望。On behalf of the youth from British Columbia, I'm so happy to be here with the representatives from the Canadian government. So, wishing everyone a very happy Chinese New Year. 凤凰卫视记者易明江，温哥华报道。温哥华综合医院暨卑诗大学医院基金会将举办 Lion Way Properties 善之光慈善晚宴。完成外科展望筹款计划，为两家医院的手术设施带来创新改革。温哥华综合医院暨卑诗大学医院基金会将于2月1日举办 Lineway Properties 善之光慈善晚宴，加强医院的手术资源，建立一个有40张病床的手术护理室、16个新的手术房以及改善住院病床。今年善之光慈善晚宴的冠名赞助商朗维地产的首席执行长李维刚表示，晚宴筹得的善款将会用于打造优良的医疗环境，每一个人都能够享受到他的这个福利和他改善之后的这些全新的医疗设备，包括更加专业的医疗的人员的加盟，这是一个很长期的、很持久的一个计划，对，我们将会持续的把它推动下去。担任外科展望计划委员会委员的高力国际亚太区资深副总裁谢佩孙希望医疗团队能拥有最好的设备来开展挽救生命的工作。就是他们会建16个operating rooms，就因为你将来的时间，在时间方面等候的时间就会快一点，我们能救的人也会多一点。今年是外科展望计划的最后筹募阶段，基金会希望通过今年的慈善晚宴完成这项6000万元的慈善筹款计划，为病人提供更好的医疗服务。凤凰卫视苏慧文、殷明江、温哥华报道。休息下回来再告诉您更多。来看一组综合快讯。佛罗里达州彭萨克拉海军航空基地去年12月发生枪击案，一名沙特阿拉伯军方学员枪杀三人后被击毙。美国司法部长巴尔13号表示，确定事件为恐怖袭击，而沙特21名学员因行为不当已被沙特当局勒令回国。巴尔在记者会上表示，
没有证据显示与沙姆拉尼同在美国的沙特学员以及其他国家的学员提前知晓或协助了这起袭击，但21名沙特学员确实持有贬低美国的负面材料，其中17人的社交账号内有圣战或反美的相关内容。此外，1名沙特学员还藏有大量儿童色情图片。沙特方面认为，这些材料证明了皇家空军和海军军官的不当行为，因此这21名学员已经终止在美课程，将在当天稍晚直接返回沙特。民主党总统参选人亿万富翁彭博的竞选团队周二表示，团队已经有超过1000名员工，使得他有足够的力量来把共和党人特朗普拉下总统之位。而就在一周前，彭博的竞选团队曾表示，其当时有800名员工。自11月参加总统竞选以来，这位媒体大亨正在利用自己的个人财富迅速开展全国性的竞选活动。他还誓言，即使他没有成为民主党候选人，也要在主要的竞选州继续开放竞选办事处。彭博决定不参加早期州的竞选，不接受外界捐助，意味着彭博无法站上本周二晚的爱荷华州初选辩论台。彭博竞选团队的声明指出，在3月3日的超级星期二初选日有14个州选举，彭博仍将是一支主要力量。1月14日凌晨1点54分，纽约市消防局接到报警电话，曼哈顿一栋41层的公寓楼发生火灾，在经过近2个小时的扑救后，火势终于得到控制，火灾共造成22人受伤。事发后，100多名消防员、急救医务人员和护理人员随即赶到现场。伤者中2人生命垂危，2人重伤，14人轻伤。轻伤者中有1名才1周大的婴儿和4名消防员。目前起火原因正在调查之中。这是纽约市在过去24个小时内发生的第二起大型火灾。1月13日凌晨5时许，布鲁克林一栋4层的公寓楼发生火灾，共造成5人受伤，其中1人生命垂危，1人重伤，3人轻伤。纽约市消防局长在周二早上发表声明，敦促所有民众在逃离火灾时都要关上门，以隔绝火源，防止火灾迅速蔓延到整个建筑。在加州，今年一项关于新建住房屋顶必须安装太阳能电池板的新法开始生效，该规定适用于3层楼以下的住宅和建筑群。加州能源委员会表示，为了实现零能耗的目标，该法律规定建造的太阳能电池板系统的大小基于建筑的面积，所以它可以满足居住在其中的人们的能源使用。加州也因此成为全国第一个制定此类法律的州。该委员会还表示，新法的生效可以为房主节省水电费，因此让人们更能负担得起住房。加州在10几年前就设定了目标，要在2020年前达到住宅净能零元的使用的目标，意味着届时房屋必须自己生产足够能源，以抵消其用电和天然气的消耗。凤凰卫视综合报道。来关注一组中国两岸三地的最新消息。在香港九龙旺角区一个住宅单位，14号晚间检获以金属水管制作的炸弹。警方到场把炸弹引爆，并拘捕3名大专学生。警方指炸药藏在金属水管内，炸弹长约20公分，重3.3公斤，在拆除过程中引起爆炸，炸穿一扇电梯门。另外，警方也在上水捣破一个制作炸弹的实验室，拘捕1名男子。警方相信被捕的4人是一个隐蔽的暴徒组织的核心成员。上海市人民政府外事办公室14号发布声明，宣布上海市解除与捷克布拉格市有成关系。声明强调，捷克布拉格市政当局在台湾等涉及中方核心利益的重大问题上屡次采取错误行动，粗暴干涉中国内政，公然挑战一个中国原则。上海市政府和人民对此表示强烈谴责和严正抗议。考虑到上海与布拉格两市开展交往的政治前提和基础已不复存在，上海市政府授权上海市政府外事办公室郑重声明，上海市立即解除与布拉格有成关系，并暂停一切官方往来。凤凰卫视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回来，还有财经方的消息，不要走开。一起来看华尔街方面的消息。
我们来看星期二美国华尔街股票市场走势情况。美股在周二早市一开盘就呈现一个小幅窄幅平盘整理的格局。那么在盘中三大指数还一度再创历史新高纪录，但是收盘时呢是道指几乎是平盘向上小幅上升作收，而标普500指数和纳斯达克综合指数都是略微小幅走低。投资人在星期二关注的是公司盈利消息方面，目前拉开帷幕的是金融银行类股。在盘前的时候，摩根大通和花旗集团盈利纷纷超好，是因为固定收入，也就是债券市场的交易呢，是出现相当好的迹象，所以推升这两只股都呈现走高。但是富国银行因盈利不如市场预期，所以在星期二重挫了5%。所以金融银行类股虽然是整体向好，但是升幅是相对非常的有限。另外创历史新高的还有很多其他的个股，像 Facebook、 脸书公司还有字码表公司都是走势看好，但是收盘之前也都受到投资人的获利回吐抛压的现象。那么十年长债的收益率是略微呈现小幅下跌，变动不大，还是1.814%。那么黄金价格呈现0.24%的下降，是1546.90美元一盎司作收。石油价格则是略微小幅反弹，是0.53%的上升，是58.6块一桶作收。在星期三的投资人继续关注公司方面盈利的最新报告，其中包括高盛公司、美国银行，当然最重要的是中美贸易之间谈判。在星期三将会签署第一轮协议，但市场还会高度关注其他的宏观经济层面以及行业类股方面的消息。总的来说，星期二三大指数是全天审慎的走势，收盘时涨跌互见作收。以上是星期二情况，凤凰卫视庞哲纽约报道。再来看由 Ameritrade 提供的全球财经指数。以上全球财经指数由德美利证券提供。南加州反毒促统论坛组织南加州华人华侨各界代表与专家学者在洛杉矶举行座谈会，主题是蔡英文连任无法阻止中国统一进程。本次座谈会由周德昭、马淑荣、吴景辉所召集，与在场的众多侨领以及来自洛杉矶当地与来自台湾的专家学者一起探讨蔡英文当选后台海两岸的态势。座谈会上，嘉宾各抒己见，对此次韩国瑜落选的原因进行了深入的分析，随后还对海外华侨在今后几年的反毒促统工作所要面临的挑战进行了探讨。希望我们海外的侨胞一起对台湾这个蔡英文执政党进行呼吁他们回到九二共识，不要台湾台独。会议中，学者们普遍观点认为，蔡英文获胜早有端倪，除韩国瑜经验和准备不足，国民党的分裂应当负主要责任。部分专家则认为，香港反送中是压断国民党在大选中翻身的最后一根稻草，未来两岸和平统一形势不容乐观。那现在呢？这次选举呢结束了，但是我认为了。这个选举结果呢，并不能左右这个中国人民就是要完成统一大业、反对台独这个大局，也不可能改变这个中国人民追求和平发展的大趋势。本次对话同时也对两岸和平统一的未来做出了乐观的展望。与会嘉宾在总结时纷纷表示，寻求发展是人类历史前进的不竭动力，而发展需要和平与稳定，而两岸的和平统一则满足两岸人民共同的利益。凤凰卫视林汉琴洛杉矶报道。洛杉矶当代艺术博物馆 MOCA 即日起未来5年将免费对外开放。出席本次活动的有洛杉矶市市长 Eric Garcetti、 MOCA 执行长 Klaus Bissenba 以及 MOCA 信托主席 Carolyn Powers。 此前 MOCA 的门票为$10，仅每周四晚间5点至8点为免费入馆参观时间。MOCA 首席执行长 Klaus Bissenba 表示，这项免费参观的福利将能让民众可以更自由地接触艺术，
并让 MoCA 跟图书馆一般，随时为民众提供独一无二的艺术体验。So today is the first day of free general admission here at MoCA, the Museum of Contemporary Art in Los Angeles. And thanks to a very generous donation of Carolyn Clark Powers, we have now free general admission. So we have two venues here, Grand Avenue with the collections, and then the Geffen. So please come.Enjoy, and this is going to be free now for the next 5 years. 洛杉矶市市长 Eric Garcetti 对于 MoCA 信托主席 Carolyn Powers 为该馆提供的$10,000捐款表示感谢，并希望 MoCA 中的众多藏品能为游客提供更多元的艺术体验。We know that access to art is everything. When a young person or a visitor or somebody who's even lived a couple blocks away knows that it is free, we find that admission goes up, that the richness of the experience moves forward.And LA is the art capital of the world right now. But we want to make sure that's not just for those who can afford it, but for all of Los Angeles. 此外，活动现场还有乐队、纪念品展台以及免费巴士往返 MoCA 两个场馆，为游客提供更便利、丰富的观赏体验。凤凰卫视吴可飞、林汉琴，洛杉矶报道。来看全球各大城市的天气预报。以上就是这些新闻，详情请登录 iPhone.us.com 以及我们的微信平台。感谢您收看，再会。凤凰每周新闻有，选择 Stefa。让您稳健一生。中国东方航空全新起航，静候您到来。劳力士华人独家代理李新华翡翠金城。纽约人寿传家之宝，华明胜律师事务所联合赞助播出。